Leo 聊世纪，天天更新。大家好，我是 Leo。今天来看世界沙漠锦标赛，这场比赛是巨野楼战队对上 Combi 战队。好，先来看一下世界冠军 Hera 这边选择的文明是中国。先来看一下哈，那中国呢，在这个比赛里面哦，开局的优势实在是太大了，因为一开始呢就会多三村哦，所以呢他的村民不会断肉。然后又有这个三村的开局优势，在前期这个雪球可以滚的甚至比维京人还要更好。那中国人在团战的表现哦，主要是打重装骆驼会比较常见哦。那中国连弩也是可以拿来使用，但他在中期时候会比较显得强力哦，城王时代跟帝王时代初期啊。那到了越后期哦，中国人的影响力哦可能会稍微变差一点点。因为他后期没有火枪或火炮，会有科技上的一些限制在，会稍微可惜一点。但在城堡时代或封建时代，或在其他时间点，他都是非常顶尖的一个文明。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两边的文明是，哎呦，不好意思，我们看一下这个，我只要看一下塔套，勃艮第人啊，勃艮第人特色呢是他在团战的表现哦，主要是打这个速成游侠。尤其是在城堡时代、就有重装骑士哦，所以他的骑士呢会比一般的马国伤害多加两点、但是血量呢就比较可惜了、就没有品种，所以如果没有点重装骑士的话，一般的骑士哦还很容易打输对手。那勃艮第因为经济很好的关系，所以他游侠点的也是够快，所以他主要是打一个 timing 点，也是拖到越后期也是越差哦。所以搭配 Hera 选择的文明哦，这个中国，我觉得他们应该是要短期决战了，是一个比较适合他们的文明搭配啊。好，接下来看一下 Hera 这边选择的文明啊，不是 Hera， 是 Viper。Viper 选择文明是土耳其人，土耳其人的特色呢是这个火枪兵哦，在城堡时代的时候稍微有点影响力，到了帝王时代精锐火枪兵有八点射程哦，现在是七点射程，是稍微被弱化了。那土耳其人呢，在外架的打法还是比较偏向于插宝土耳其火枪推进的打法，然后在速地转火炮或者是转这个巨头开拆，都是很适合土耳其人的外加团战策略。后期呢，也可以打骆驼或是马蜂，转兵的弹性也是不错的，但是需要打那种黄金比较多的地图会比较适合。好，那接下来看一下红米战队的红色玩家。这边是突十二啊，选择了意大利哦。那意大利的话，生石带价格稍微便宜一点点，但是它这个团队加成呢，比较有趣的地方是可以让大家使用佣兵哦，所以让一些步兵加成的文明就会特别厉害哦。这我们可以看到，他的队友选择了哥德人哦，哥德人的造价非常便宜哦，这个步兵单位，所以出佣兵哦是有一定的优势在的啊。那意大利人呢，他的热那弩手也是克制马国的利器啊，不管是要打对方的马弓或是游侠骆驼，都是很好的一个工兵单位。作为外加来说，意大利人的表现算是不错的，但问题是要怎么去打出自己的舒服的输出，这个输出空间啊，毕竟手比较短啊，所以还是需要队友做搭配会比较好。好，那哥德勒我们刚刚介绍了，就是要打步兵会比较强。那这边看起来空比战队是直接放弃了中间的玩家玩马国，那通常内家都是打马国居多，但没想到我们看到了空比战队是直接选择了哥德，当然是有打算上帝王直接出一大堆的佣兵取代骑士啊、游侠，用大量以量取胜啊，我觉得是蛮有创意的想法啊。那接下来看一下这边紫色选择的文明是葡萄牙。葡萄牙的特色哦，最大的东西就是它的火枪兵啊，叫火神枪。但是它在外加的表现会比较常看到工兵路线啊，或是走这个火神枪路线。那到帝王时代可以走港湾大三弹这个速地，然后配港湾大三弹继续推进的打法。主要是呢，在打团战的过程中，尽可能不要跟对方对农比较好哈，因为通常农也不一定农得赢。那外加来说的话，它有所有的黄金八折、黄金兵的八折优惠，所以不管是要打工兵、骑士或者是僧侣哦，都有一定的弹性空间哦。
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两边会怎么打这张地图。那这张地图的中间呢是有一个纪念碑，但这个地图也不是要你直接把中间全部拿下来。那中间比较特别的地方是有三个圣物。那通常我这个纪念碑我记得是可以去占领的，然后只要占到最后一刻就会赢的。那我不太确定这个比赛里面是不是这张地图也具有这个功能。那上次的比赛看来好像是没有，但我也不知道是不是 CA 模拟器有没有显示出来而已。好，那现在看到两边都已经升到了城堡时代，来先看一下世界冠军 Hera。 好，上城堡时代待会是要走 3TC 吗？ OK， 走了 3TC 没错。好，开农路线。好，但是这边有炸药桶来了，塔套有点想法。炸药桶只要两发就可以炸破人家的城门了。那这边应该是要炸中间去抢圣物，因为这张地图中间三圣物其实很香的。那但是对手哥德人这边是转了骑士开局，然后先是去，结果 Viper 这边被抓掉两村，没想到被抓掉了。好，洛加卢手直接穿过了 Viper 的城墙。Viper 这边帝王时代直接上去单 TC 速帝王。好，单 TC 速帝王是比较算是赌吗？也不算是赌，但是比较有侵略性的打法。为什么在这样讲呢？是因为帝王时代有巨型投石机，城堡时代没有，而且也没有火炮。那只要一上帝王的话，对方的压力我就会非常大，他随时有可能，会被巨头架起来，然后给到很大的压力。但相对来说，速帝王的缺点就是经济不好，即使有巨型投石机，也不一定，会拿到非常多的优势，因为人家的产能兵力可能会比你多也说不定。好，那现在塔套这一颗生物想要直接硬拿收掉对方的僧侣，但是后方的骑士来不及招降，塔套这边招降失误，没有第一时间招降，所以没有招降到对方的骑兵。好，那我们刚刚说的 Viper 果然已经转出了火炮，土耳其人免费的化学一上去就可以按火炮，非常快速。好，火炮马上攻城 Hera。这边是继续 TC 开农，外加还农得这么开心。好，那葡萄人这边是选择了 3TC 4TC 一样跟他对农上去。那这边是没有打算要走港湾大商战的路线，也没有走强攻路线。那我们就来看看葡萄牙跟中国对农，到底谁优谁劣。那我觉得也不能这样子简单的去评论谁优谁劣就是了，毕竟他要面临的是世纪帝国之神Hera 现在实力是大家也知道，他的分数天梯分数是世界最高2950分左右，实在是非常可怕的一个数字。好，那现在葡萄人家里状况铁人撒了非常多，29片田来到34片田35片田就差不多可以点帝王时代。好，塔套现在在中间想要抢夺这些生物，但是好像要抢输了。对方哥德人的骑士数量有点多，哥德人的骑士在城堡时代是全满的，二攻二防，品种跟踪技术，该有的骑兵科技都有，所以打肉马路线也 OK。后期还有大肉马，哥德人其实他的科技线算是稍微有点全面的步兵文明了，反而是步兵，反而没有那么的。在城堡时代或封建时代有压力。那反倒帝王时代才能比较使用这个折扣步兵的优势效果。好，这一次终于遭到了骑士，但是塔套好像控制到了僧侣的关系，走路有点慢。好， Hera 这边是继续农， Viper 是准备要继续压制，第二台火炮已经在路上了。土耳其火枪兵没有点精锐，现在暂时射程只有以热那弩手一点射程而已。所以土耳其火枪兵现在还是要稍微控兵控好一点，如果控兵控得太差，很有可能会被热那弩手全部换掉，因为热那弩手的射击速度
换弹速度还是比土耳其火枪兵还要快啊，也还要换弹夹啊，人家不用，人家直接拉弓塞把箭矢就可以直接对你输出，但是现在人家是直接走了一个机械化吗？火器化，应该算是现代化。现代化的特点就是火器，哎呦，差一点秒杀这个火炮，火炮赶快拉寸过来修理一下。好，但是火枪这边已经打出了自己的身价，击杀掉了非常多的热那弩手。好，中国这边遇到的是风琴炮啊。那风琴炮在团战表现算是还可以，但我觉得并没有那么的亮眼。啊，如果是出强弩配上火炮啊，或者是搭配骑士之类的打法啊，都是很厉害的啊。因为这个八折工兵真的是量产很快，搭配自己的队友的骑士啊，这个量看起来就像是在遇到玛雅人一样啊，这个工兵量是真的多啊。好，这里要小心。那葡萄牙人为什么团战会出现啊？最主要是因为他有港湾大商战，有用不完的石头，也可以打这个火炮塔阵地战，好，也是相当适合的，或者是箭塔也行啊。好，那现在 Viper 总共有四台火炮，通常来说稍微能给到对方压力。好，火炮小心，不要被吸引过去。好，躲掉箭矢。好，现在土耳其火枪兵要小心喽，火炮不要撤。火炮现在被集火了一下，火炮打了一发，打到后方的热那弩手被打了两炮、三炮、四炮。哦，这个火炮的血量被拉了回来，全部的热那弩手已经残血，这一波意大利人有点尴尬。好，看一下世界冠军，这里世界冠军是决定使用中国联弩打风琴炮。那为什么会说风琴炮感觉不太适合在这个团战啊？就可以看到现在啊，这个工兵单位哦，打风琴炮也是很痛的，都只有四点远防，它不像战车哦，直接来个十点，然后拉好拉满啊，对不对？或者八点远防，这个弹的程度哦，跟风琴炮真是天差地远啊。但其实风琴炮打工兵单位也是蛮痛的，就是哈，有点算是互相伤害的一个角色。好，这里轻骑兵过来抓掉了所有的马风琴炮。好，中间这个位置现在并没有东西可以拿了，哥德再次来到中间。好， Piper 在左边继续攻城当中，土耳其火枪兵数量来到了22支。那目前精锐版本还没有点下，不过能点下精锐的话，对于 Viper 来说进攻是非常强大的一个能力哦。攻击力直接加5点哦，来到了22点伤害啊，而且射程还可以再多加1。好，但是 Viper 目前的想法是想要用火炮的一个射程优势，或是用自己的火炮去 poke 对方的热那弩手。好， Hera 这边直接深插城堡，没想到靠着塔套的一波，马上轻装兵直接推进前线。那葡萄牙这边是没有转下自己的火炮的，这暂时无解。好，现在塔套来一个东线，抓了一些村民。塔套这边是没有想走游侠，而是走马上轻装兵。好，铁铠侠也补下了，这波工程终于失手。哦，热加弩手现在没有办法正常量产，虽然后面有开城镇中心，但是只要前面一失手，基本上开弩的经济就要吐还给 Viper 了啊。好，现在右边，哦，中国联弩已经点下精锐，攻击力资源已经点好。好， Viper 也终于点下了精锐土耳其火枪兵，但是他接下来面临的是大量佣兵，佣兵打火器单位有额外的增伤效果，所以 Viper 这一坨队伍很危险，根本没有办法打，只要被佣兵贴上来就是秒杀。来了这一波火炮被打四刀砍死一只，还是五刀的样子，五刀一只火炮，这就是佣兵打火器单位的伤害值。
非常的顶尖啊。好，虽然火枪还是可以稍微能打，但是太痛了，佣兵三刀一支，还是两刀哦，应该是三刀一支没错。哇，这个伤害好痛好痛，秒杀了 Viper 的所有的单位，这个没有办法。好，但是右边的队友好像快撑不住，这一场 Viper 要再开 TC 了啊。你在第一波压制就是没有办法成功，赶快转手为攻开农，然后让右边的世界冠军加上卡套赶快猛烈进攻哦。这一波葡萄人村民数开始有所下降，来到了不到90只村民了。 Hero 这边村民数则是来到了53村，打了150村的战术啊。但是现在工程器械不太够啊，巨型投石机两台赶快往前哦，量可能要再多安一些哦，看能不能把这个成本先射破，待会赶快冲进去，让自己的马虎队友去里面干大事一番。哇，这个箭鱼数量真的太多了，这个看起来有点像是什么尿尿小虫哦，有那个抛物线在啊，所以我会把中国联盟叫做尿尿尿尿箭矢啊，尿一大堆。哎，结果这边怎么突然被打破了？哇，这一波应该是用炸药桶炸破城门 ，Viper 直接被佣兵冲了一波家里。现在佣兵直冲城镇中心 ，Viper 的村民数只剩下40几村，但还好有开城镇中心。好，这波佣兵确实把 Viper 给打残了，但是右边也是葡萄牙也被打残了。那目前 Viper 这边村民数只有4500分。跟红色的队友比起来只差了100分左右而已。好，哥德人这边产出了一些哥的卫队配佣兵做一个混搭出兵。好，马上清佣兵，已经顺利解掉这一坨的佣兵，佣兵现在影响力开始逐渐变小，这也是佣兵比较可惜的一点哦，没有办法再继续让自己的体质变得更好一些。好，那接下来这一波往前冲，大量的哥德卫队想要突破防线。哇，中国联奴要三刀才能砍死，这是因为没三攻吗？我记得怎么是两刀砍死一只啊？哎，看来是记错啊，应该是三刀一只。OK， 那跟佣兵打土耳其火枪兵一样，都是三刀一只。好，右边土耳其人。他不是受限，不过敌人并没有派兵支援右侧，而是去帮了左边哦。现在这一坨马上清中兵，想要到处骚扰一下，但现在每个地方都有城堡，有点麻烦。好，葡萄人终于转强弩了，我就想说，你再不转强弩，你的风琴炮个人是挡不住中国联弩的，甚至连骑兵都没有办法做操作了啊。哦，这个伤害，中国联弩箭鱼的数量真的太多了。好，意大利人点下了弩兵升级，看来也是想要转工兵单位了啊，转一般的工兵配热那弩手。好，世界冠军 Hera， 哇，这一坨中国联盟直接被火炮点掉了一大坨。好，炮兵战队现在如果葡萄人只要展出火炮还有火神枪，这个火炮的影响力就会非常大，毕竟让火炮有获得弹道学的效果，这是非常稀有的能力啊。好，那 Viper 待会遇到对方中国这个热那亚弩手，加上弩兵的打法，这是可以考虑使用肉马哈，因为土耳其的人的肉马会自动升级之外呢，还有增加一点的远防哈，这算是不错的哈。啊，塔套在中间想要突破，尝试去后面突袭，但是城门都是紧闭匕首，哥德人的枪兵也过来想要做个拦截。有机会吗？直接绕跑掉了啊，没有办法。好，中间这个城堡现在变成 Viper 跟塔套的进攻标的，但左边其实已经兵临城下了， Viper 应该是有看到，
火炮这边偷点能点掉一台没问题，漂亮。好，但是哥德这边已经开始进攻，但塔刀这一波又来帮忙，变成一个二打二的局面。中国联盟虽然损失一些数量，但是 Hera 不怕啊，我这边经济很好，分数全场第一，塔刀现在是分数第二。好，这个中国联盟好像走得有点太前面咯，被哥德卫队打有点头疼。哥德卫队打中国联盟速度非常快速，这里破阵效果非常的好，这里要赶快尽可能的拉打才行。好，现在强弩过来继续往前点，想要收光更多的中国联盟。中国联盟现在点了侵略关系，射速 delay 稍微比平常更久了一些。好，戳掉了第一台的巨头，第二台有机会吗？好，没有机会的样子，但残血杀死地血，强弩现在努力攻城当中。左边 Viper 已经拆掉第一根城堡，现在要来长驱直入哥德的家里。哥德利用 Stack 果然是转出了大量的步兵、枪兵、佣兵，还有哥德卫队。好，布塔这里有没有补港湾大商战呢？好像没有。没有补港湾大商战的话，这样子经济交换可能会越换越差哦，这个交换比。好 ，Viper 在家里已经用火枪兵稍微逼退了对手，现在意大利人要赶快来正面帮忙解一下这一坨兵力。好，城堡已经倒下 ，Hera 正面终于突破，葡萄人并没有坚决死守。好，这坨哥德的步兵左右两边都有，而且抓到了火炮的逃生路线。好 ，Hera 这边加上塔套，已经控制了这边非常多的军营，军一出来就被中国联盟射爆。好，这面轻装兵抓到了这一波，中国联弩数量太少不敢打。不是中国联弩，是强弩数量太少不敢打中国联弩。好，等队友过来，这里尽可能保留强弩数量，但是本来三十几只，剩下23只而已。好，中间有一波大的，大量枪兵直接戳烂这面的，马上轻装兵。Viper 这边也是有点守不太住。好，现在这一头中国联弩已经走到了中间位置，开始想要来想尽办法来断金哦。好 ，Viper 现在家里补了一根城堡，稍微退守一下。这一头中国联弩只要不倒 ，Viper 他们的攻势还能继续延续下去。好，佣兵从后面绕背，枪兵来了，先让枪兵上。这边的中国联弩击杀掉了所有的枪兵，枪兵全倒地之后，轻装兵反而是从后面来。这一波 Hera 在原地开射，射倒了非常多的步兵。好，结果紫色的强弩全部被吃光，太漂亮了 Hera， 这一波会战几乎是大获全胜。好，现在塔涛又补了一些轻装兵过来，想要帮忙输出一下。好 ，Viper 在左边继续跟红色意大利人继续交战，但塔涛也是时不时派了一些轻装兵过来帮忙支援，其实效果一直都很不错。好，这一波哥德卫队又来想要尝试抓掉中国联盟，那 Hera 这边的工兵拉扯实在是打得很好。好，但这一波可能有点难走了，后面没有太多地方可以让他低。结果这面直接吃光，好像也不用拉打。哇靠，这一波哥德卫队炸裂了。好，塔涛有更多的轻装兵过来，现在 Hera 一个人在这边孤立无援，
后面打破了维加的路线，哎，结果这里又是一个城镇中心，难道是要手撕掉吗？好，但是后面的追兵来了，这波追兵能够抓掉中古联弩吗？中古联弩现在数量还有在补，我来到105只，数量非常多。第二坨中古联弩已经出发了，下方这一坨中古联弩，哇，投射砸一发没有直接秒掉，哇，尴尬，都是残血的。好，中间的线路补杀了火炮塔，结果是火炮塔先盖出来13点射程的火炮塔，各位，射程最远的火炮塔文明土耳其来了。好，这边大量的中国联弩直接射烂哥德的兵力，哥德的兵力现在过来想要解掉 Hera 的兵，但是好像黄金不够，枪兵偏多，枪兵真的是没得打中国联弩啊。中国这边炸裂伤害直接控制住了哥德的出兵点，哥德现在出兵根本就下水饺，但是 Kobe 战队已经打出了 GG， 我们恭喜 GLO 战队拿下比赛的胜利。哇，最后出了573的枪兵加上129支的哥德卫队，终究还是挡不下 GLO 战队，实在是打得太漂亮了。我们接下来看一下经济的部分，经济的部分就是由塔涛拿下资源上的胜利，资源看起来没什么太大的问题啊。那中间部分圣物、虽然没有拿得很稳哦，但至少对手也是算是早早投降，没有打到最后一兵一卒啊。这中古联弩这一坨已经击杀了88个单位了，可能待会还有更多的样子哈。好了，那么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到这了。那如果喜欢这部影片啊，请记得帮刷订阅，我们下次再见喽，各位拜拜。